对决富邦的利猛。好，这一球看到打到中间方向打穿了，富邦的第二分要打回来了。这时候呢，靠着安打，富邦悍将是追回了一分，2-14。张冠廷适时的安打建功。另外呢，刚刚也预告到今天的比赛，另外一场则是在洲际棒球场，是算是这个统一的主场，将是由这一季的这个表现。